碧湖峰峰主雷破云死了，死在我的剑下。对青山而言，一个疯子死便死了，没什么影响。但碧湖峰至关重要，不可一日无主。我本亦属持燕承接此任，不料一直在碧湖峰隐修的程由天也有意此为。既然有人竞争，那便只能依青山旧例，以剑决出新的盟主。最终，迟燕落败，程由天继承了峰主。我知道迟燕必然十分内疚，但对我而言，只要不是天光峰的人，谁当峰主我都不在意。师兄，抱歉，我无妨。左翼的事情查得怎么样了？两望峰那边有个消息，不过很难确定。城建大会的日子快到了，不要把事情弄得太大。哼，这些年愿意来我们尚德峰的弟子已经越来越少了。那个景九，真的不需要再看一看？哼，那个懒鬼吗？他是我见过最特别的人。出于好奇，这段时间我经常来找他。虽然这是我们第7次见面，但和往常一样，言语甚少。我平时很少与人聊天，所以一直不明白应该怎么聊。不过有一点我倒是知道，闲聊一般都需要一个话题。我是腊月生的，所以叫这个名字。城建大会的时候，你会选哪座峰？不是我选，是九峰选。像你这样的天才少女，局面自然会倒过来。天光峰为掌门所属，资源不是诸峰可比的。尚德峰为剑律元奇经所属，他是掌门的师兄，资历最老，地位超群，也不会差。青荣峰为南望所属，峰上多是女弟子，你待在那里应该更为便利。至于其他峰，要么实力较弱，要么事务繁杂，想来你也不会去。哎，你该不会直接加入两望峰吧？城建大会在即，师妹，何不来我两望峰？诸峰已然老朽，青山之未来只在于我们。你错了，青山之未来在于我，而不在于你们。我不喜欢两望峰。我也是。到底发生什么呀？哎，对，这是想不到在世间降妖除魔的两望峰师兄，还有在朝歌城等地的各峰师长们都赶了回来。不仅如此，我还听说果城寺来了10余名僧人，朝歌城来了几位朝廷官员，与青山宗交好的水月庵、玄灵宗等地，更是派出了长老之类的重要人物。城建大会这么受重视的？那可不，咱们青山宗是剑道第1大宗，公认的正道领袖。城建大会虽是门内的盛会，但也足以引起各门派的注意。况且此次大会又有赵师姐、柳师兄2位天生道种参加，受到的关注只会更高。也不知道赵师姐会选哪座峰，以后
我也要去他所在的峰。你就别做梦了，还想跟赵师姐同峰？能有风娶你就不错了。不知道今年水月庵会派谁来？来的会是他的弟子吗？金师兄，这里。来了。顾师兄，那家伙也来了。我还以为他会取到剑参加这次成剑大会，看来还是不行。大师兄，大师兄，青儿和10岁都没问题吧？师兄放心，一切都已安排妥当。好。林师弟，景九报名了，剑都未取，还想成剑？他若能成剑，自然是件好事。顾师弟只是想磨砺他一番，他太过骄傲，承受适度的压力有助成长。我对他一直抱有很大的希望。是吗？我可没看出来。那是因为你从来没有看懂你教的这名学生。愿闻其详。所谓懒，其实是一种态度，对世间万物无爱，居高临下。这种极致的骄傲，对我青山宗，对天下苍生没有任何意义。他若不能清醒地认识到这一点，便没有资格来我两望峰。这么多年了，我还是看不惯你们这种自说自话的做派。你难道就从来没有想过，他根本不想去两望峰？你们这样做，除了让他不高兴，还有什么意义？入两望峰是每个青山弟子的荣耀，他总有一天会明白这一点。师弟，你若不是不甘拜在我的剑下，现在不也应该站在我的身旁？我觉得你今天可能会失望，而且是2次。青山宗成剑大会现在开始。不愧是柳师兄，竟第一个上场。柳师兄，他就是那个天生道种。没错，而且是10年里青山宗的第3个天生道种，万中无一的修道天才。普通宗派100年遇着1个便算不错，青山宗的运气真是令人妒忌啊！弟子柳10岁，前来成剑。试剑吧。弟子林银良前来成剑，柳师弟请指教。林师兄请。林师兄，承让了。好，不愧是天生道种，你真是厉害啊！啊？这就完了？太无聊了吧？你懂什么？青山宗乃是剑道大派，从来不讲究花俏，只在乎飞剑的速度与威能。真是一群无趣的人。换作是你，站在膝间，能避开柳10岁的剑吗？柳10岁，你可愿随白如镜长老学剑？
声音呀？青山宗掌门柳慈，听说他收了一个关门弟子，从此不再收徒。不过天光峰一脉的白如镜长老，也是破海上境的强者，能跟着他学剑，这是极好的机缘啊！弟子愿意。你和他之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我不知道你还会关心这些。人都有好奇心。我也好奇，你到底准备去哪座峰？天光还是尚德？你呢？你知道我准备成剑。像你这么懒的人，怎么可能浪费时间？我也不喜欢被人盯着看，但就像你说的那样，不可能每天都有云层蔽日。太阳就在那里，谁会不去看呢？所以，该站出来的时候，总还是要站出来。你说的不错，但如果不想被人一直盯着看，其实还有一种办法。如何做？成为真正的太阳，光鲜刺眼，这样就很少有人敢直视我们。你要做什么？成剑啊！嗯，这……擦！哦，哼，这家伙连剑都没有，成个屁的剑啊！你的剑呢？青山弟子除非剑丸大成，入无章境，才能将剑收入体内。你一个洗剑弟子，难道已经到了无章境？稍等，剑呢？我就知道我没猜错，他肯定每天夜里躲在洞里不停的苦修，真是太会装了。你这样随意对待长辈的遗剑，未免有些不够尊敬。这是我的剑，让顾青上。我叫顾青，过南山的剑童。顾寒是我的兄长。因为寒哥的关系，我刚一出生便被送进了两望峰，这些年一直跟随师兄学剑。有人说，在新一代的洗剑弟子里，我的境界首屈一指；也有人说，我甚至可能比赵腊月更强。原本寒哥安排我对战赵腊月，挫一挫他的锐气，却临时改了主意，让我对战眼前这个人。在此之前，我从来没有见过他，只听说他是青山最懒的弟子。其实我有一点不明白，对付一个守一境，为何要我一个成一境的人出战？不过这既然是寒哥的决定，我也只能从命。请。按我的设想，我的剑会停在他的眼前，与眉心只有数寸的距离，然后我会平静地说声承让，胜负就此分出。然而，这个画面却并没有出现。